您的设备需要维修吗？我们提供免费诊断，无需打电话或亲自到店，直接上门取件并送回。维修前提供报价，确认后才继续。简单、透明、专业。链接在描述栏。在本视频中，我们将教您如何更换 Roomba S9 的电池和滤网，以确保您的扫地机器人始终高效工作。首先，确保您准备好更换所需的工具和配件，包括新的电池和滤网。接下来，按照以下步骤操作。关闭设备，在开始之前，请确保 Roomba S9 已关闭，以避免意外启动。拆卸底盖，使用螺丝刀拆下 Roomba 底部的几个螺丝，轻轻取下底盖。注意保存好螺丝，以便后续组装使用。取出旧电池，找到电池位置，小心拆卸旧电池，注意电池的正负极。安装新电池，将新电池按正确的方向放入，确保连接牢固。更换滤网，找到滤网的位置，轻轻取出旧滤网，并安装新的滤网，确保它卡入到位。重新组装，将底盖放回原位，拧紧所有螺丝，确保没有松动。测试设备，打开 Roomba S9， 进行一次测试清扫，确保所有功能正常。如果您在更换过程中遇到任何困难，欢迎联系我们的客服，我们提供免费的设备诊断服务，帮助您识别问题。同时，我们也提供上门取件服务，确保您的设备能够得到及时的维修和保养。在维修前，我们会提供详细的报价，让您清楚每一项费用。通过我们的专业服务，您的 Roomba S9 将恢复最佳工作状态，继续为您提供干净整洁的家居环境。您的设备需要维修吗？我们提供免费诊断，无需打电话或亲自到店，直接上门取件并送回。维修前提供报价，确认后才继续。简单、透明、专业。链接在描述栏。